大家好，我们是达利玛好啊 ，Jamie， 你突然变我们议员了，我想跟着喊一下好了，不喊好，没关系。那我们今天又要来，这个案例很特殊，他是那种菲律宾语言学校，我知道。干，我觉得那都是去约炮，大家都是去那边爽的，真的啦。我有认识的人去那边，都是那边爽的啊，都去那边爽的。他就是在里面认识一个女生啦，那他说好像在刚开始认识的 party 就跟人家拉鸡。然后拉完之后，他现在想要跟人家长期。我说你睡他了吗？他说还没有睡，可是有一起睡啊。他的一起睡不是那一种一起睡，是真的一起睡而已。我这样讲的资讯，你觉得男生几岁，女生几岁？猜一下，你会觉得19、25，男生28，女生32。你有没有觉得有一个人在耍白痴？我觉得对，你们就有一个人在耍白痴？对，听起来就很纯情啊。他完全都不知道发生什么事情。他说。这个是我在菲律宾语言学校认识的女生，现在进展到肢体接触都不会反感，也有一起睡过，也出去玩很多次，双方都有一点好感。昨天是我在语言学校的最后一天，因为他现在的情况就是跟他分隔两地，女生还在菲律宾语言学校，然后他回台湾，那可是他也在各处游玩，他是可以去找他的，但他现在有很强大的不安定感，他会觉得我这样见面是可以睡他的。然后他对于女生跟他远距离聊天的热度很在意，他觉得这个女生没有像以前这样回我就是不正常的。这个是晕的吧？就晕啊，对啊，就晕了。我的错。对了，他就是晕的啦。那他想要，我也要讲了，我有问到他说，你真的要跟他长期？其实大部分的人，我咨询那么多人，没有人要真的长期啊，他只是想睡他而已啊。但他现在就是连睡都没办法睡。那可能是我的心态不太一样。对我而言，我只是想睡的而已，我不会晕啊。就睡不到就算了，因为你也算是不是你也算是有基础选择权的啊，可能别人选择权没有那么多啊。当你看你把你的选择权缩小到1/3，可能你的想法会不一样，对不对？如果你只剩下你现在选择权1/3，可能你就没办法带入这样的想法。然后这边你看，我问他说，这女生有睡过的话，没打不好，但我之前去晚上宿舍找他让我直接睡他床。你看我的回答是不是也符合你的想法？对啊。不要再聊，约出来可以升级。我先给大家看一下我跟他咨询的个内容。好，他是说他下周一还会去苏屋，然后你看他是说只要一发现一离开之后好像就有点冷掉了，我就直接回他为什么一定要是？他说不明白，想请问或者是说暧昧是需要每天传讯息的吗？我跟他说不用，完全不用啊，不管你要什么关系都是不用每天传讯息。传讯息这个一个什么原因？你这个人没有框架，不管就算长期也一样哦。一定是你没有框架，一定是你允许这个女生建立这样子一个不是很健康的这种对话。每天传讯息，除非你已经结婚了嘛，就说你到家嘛，这正常。八字没一撇，你跟他每天传讯息要干嘛？对，这个超级怪的。然后你看他就会说，因为还在语言学校的时候，我们是会每天传讯息。我跟他说，这热度见面就可以收尾。我说你只有这个暧昧对象，他说其他的，那我比较晕的是他。我会扎波浪。我就说那就是你的问题啊！只要你妄想绑住某人，某人就会离你更远。我说你是想跟这个女生交往，还是想睡一下？他说我2832想以睡到为第一优先呐。你看男生就是这样嘛，你还不是想睡他，公家追？没有，我觉得不是，我觉得他就是晕船了，他就是想跟他交往了，他只是在你面前他不敢这样讲而已。他觉得被我们先不要讲那么多啦。你看他28，他女生32，女生长蛮漂亮的。在语言学校，你觉得他只跟他这一个人暧昧吗？他不在，一定跟人家睡了，一定在转盘子，一定的睡掉。我们不要讲说一定睡了，他盘子一定在转。我是觉得一定睡，而且那个场合，语言学校这个场合就是转盘子的场合，你不去那边转盘子，那很奇怪。对，你看我把现实我也讲给他听，分隔两地。他说从昨天开始是分隔两，但我可能下周会偷偷会讲，当初他希望我能留下来一起过圣诞节。我说了解，你不睡他也是跟别人睡。对，我也是讲实话啊。我说应该是已经睡了。他说下周回去打算要睡他，不过怕下周回去热度不像以前一样，不能去回避在眼前的事实啊。今天会跟你第一天喝酒就拉鸡的女生，你后续用这么长期的框架去面对这个女人，你有没有觉得自己心态有点怪？很奇怪，我明明就跟这个女生是玩的那么开，但是为什么因为我自己的晕船，我开始就变得好像，看这个女生不是这样的，这女生是很单纯的，这女生是很传统的，很多人都是这样啊，自欺欺人啊，对不对？我觉得那其实是绕个弯，觉得自己是特别的。对呀，对不对？就是这个女的会这样子跟我，她不会，她只会跟我这样子，对，你也会自我催眠，她会觉得说，我知道她很爱玩，但今天不一样，她今天是跟我，她跟我，她就只会跟我，因为我是不一样的。
他妈你要不要下班要照镜子？这我觉得这很奇怪，就是有的时候是需要弟兄们你们特别有自信的时候，你们自信就是拿不出来啊。对这种就是不应该有自信，你哪来的自信？人家已经在语言学校里面，那边还有黑人呢。我们做重黑人哦，重黑人哦。你是女生，你不想试一下吗？我是女生，我一定想试一下。然后这个时候你怎么有办法认为人家一定不会有什么想法？平常在这边接搭的时候，你该冲了，需要勇气的时候，你就拿不出来。我们来看一下他们在一开始聊天的那些话题。要想我，女生说要想我啊，那你会想我吗？其实很不错，这个很棒哦。女生很聪明，在这种很微妙的地方，她都会去拉这种距离感，她会把回复你的东西减少，让你去想说，你怎么这样？然后你看这个男生马上掉进陷阱，那你还有打字的力气吗？他就是因为他需要去找出这个答案，说，哇，你是不是？你为什么回那么少？我一定要找一个理由。你不是因为你故意要吊我，你才会那么少，是因为你打字没有力气。你不觉得很微妙吗？你不觉得聊天就是这么精确的事情？女生做什么事情都有她的理由，真的有她的理由啊，不会无缘无故有那种很奇怪的反应。但是男生要怎么去应对？对方连给你理由的那个都不行。对啊，你还自己帮他找理由。对啊，为什么他回晚安，你为什么不敢？为什么不敢回晚安就好？对啊，为什么连基本的平起平坐的对话都不敢？对不对？你不觉得很奇怪吗？好，女生说有啊，我还有上课啊，我说靠北哈，昨天吃你的丝感冒药，感觉更严重，还是要改吃普拿疼。我是持续鼻塞加头晕，如果不舒服就请假1天啦。然后女生说，那你给我药干嘛？你看这个地方的对话就知道谁是舔狗了，对不对？然后他说你就不会那么脸臭，因为这几天你说你喉咙不舒服，看起来都闷闷不乐的。啊，你起床了也睡太少。看得出框架嘛，就是很明显嘛，都有至少在男女的像男女朋友相处的线上，但是感觉你有没有觉得？你觉得怎么样？我们用感觉去形容。我觉得这个是这种讯号是，因为从我们以前这么多期节目，我们跟弟兄们讲，就是包含有比较过两边泡泡的数量，然后包含有没有一问一答等等，有没有对方在循环之内，就是你看这个女孩子有在循环之内，可是她的对话数跟整个生活报备的节奏，它是有一个很明显的区段性，就是我现在就这一趴，我短短的这10分钟之内，我跟你聊得很热络，然后我人消失4个小时，然后接着我又出现20分钟的时间内跟你聊很热络，聊500-600句对话，然后我消失6个小时。在我的经验，我不知道你们是不是这样认为，我的经验这个是一个很典型女孩子在转盘子的过程，一定是啊，对，很典型他们会出现的状况，她会在她有限的时间回应你的同时，把对你的那个循环重新打满，然后接着他又要去跟别的男人出去了啦，然后就忘记你了，然后等他回来之后随便掰个理由再把循环打满，短短的时间内20-30句再补完，就是把你吊住。但我也不是说这女的一定就是这样，只是照我的经验，我个人惨痛的这样一路成长的情感经验，这样子的女孩子多半都在转盘子。你会发现尤其是这种晕船男生，对女生的对话大部分都一直很不安定，然后都会补足一些话，他会觉得热度不够，他一定要吵起来。但是你看，就像一个空间里面，这个女生就是这样，就不讲话啊。你跟我对话好，我就跟你对话。对。但是安静的时候，我他妈就不找话题，我他妈就看你什么时候打破。对，因为我知道你会打破，对不对？所以女生你就是把你有主导权的，你就是敢这样，你就是敢这样。我就是不会让你觉得你完全失去我，但是我就这样，对不对？然后看你有什么热度，因为我知道你一定会来嘛，对不对？没有一个，我觉得正常男女朋友也千万，如果你想要跟这个女生好好相处，不管什么关系，聊天3个小时不是一件正常的事情，是多没有那个，对啊，没有自己事情要做吗？对啊，然后女生说，对啊，听到你的声音，感觉我病都要好了，你娘，那是不是再想久还要再久？3个小时。3个小时，你一个正向的回馈啊，对啊，他要你之后就是暗示你嘛，你就会得到这样的讯息，就是我这样做是对的，以后你会投入更多的你看他说，那是不是再讲久一点，你病隔天就会好了？哈哈，你啊，是一样，跟前面那个是跟不是一样，他很会去拉这些东西，他的聊天泡泡，他对于你的每一句话就会回应你，但是就是好，我知道，神经病这样子，对他。女生都做一些你不敢做的事情，所以今天这个女生才会踩在你头上。你想要压过去，你就要做一些女生觉得你不敢做的事情，你才有办法把这个高危框架压过去。
对啊，但是你越投入越深，其实你后面要拉就会越来越困难。这个男生就说，其实你还要合理化。其实我原本想写给每一个人，但时间太赶了，所以只有写给你。看这很烂，但是你看我高中才会讲话。话说我昨天睡着打呼吗？有。屁啦，认真，就是他们睡在一起，没有发生任何事情。我跟这个学生确认过了。女生就说：“我昨天好像把脸埋在你的肩膀睡了，好挤。”今天一个32岁的女生跟一个28岁的男生，你跟他睡一起，没发生点什么，这个女生干这个一定要睡的，这一定要发生点什么。这怎么可能符合一个32岁？这也不知道这个男生的现场状况。但好了，除非他们的宿舍是，真的很乖吗？宿舍是多人的，还是这个男的真的很乖吗？真的没有去尝试，还是怎样的？我先给大家一个 tips 不管你们用 IG 还是 Line， 改掉你们回应女生个别回应女生每一句的坏习惯，你在扼杀她想象的空间。你们的对话没有想象空间，她就很少投入，对不对？你为什么？比如说他用了一长串，你可以回一个好是哦，他如果不知道，他会再问你啊。对啊，你有什么急着跟他讲说解释的时候说，只有卑微的人才会解释。只有害怕对方不知道你说什么才去做解释，这点完全是催眠的关键是吗？对不对？不要解释，你讲一句话嘛，那你让他去猜啊，他不知道他就会，怪不得我睡那么多语言，不需要把那个讲。我们好催眠的角度是，甚至连一个句子里面，有某些字都会刻意删减掉，对啊，到这种地步，你讲的非常正确。确实啊，因为我在回应女生的时候，我就是这样啊，对，而且你唯有用这种方式，你才可以利用双关曲解。还有很多的技术去升级女生，因为你只要用这种方式，你看了，而且我告诉你，你前面用这种方式，你后面就回不去了。你后面你要讲什么，他懒得去猜了，对，他已经拿掉他去思考的习惯了。他搞不好会现在突然拿我这招去用，你搞不好会失败，你知道什么？因为女生在你这边，她不需要去想，她会说你为什么不讲清楚？你搞不好被弄对啊，所以你在一开始我觉得大家可以慢慢去改啊。你对话你就正常对话，你讲那一句，你回他那一句，他如果不懂，他会问你，你一开始就要构建好这个框架。因为我中间叫他抽离，他说不要停，不要再密的时候，女生就自己就密过来。其实抽离就好了，其实这整个框架就是你对，你只要把那个原本他会觉得你应该回应他的节奏，只要拉开了，基本上女生一定会回来做回应你。好吧。然后我这边是我后续跟他咨询的，然后开心的，但你有没有觉得怪怪的？他说不太明白。你跟他交往后，还会每次跟他聊3个小时。说你有没有觉得你在拉高他对你的预期？对啊，对，学生自己说肯定不会啊。他说这我明白了，但是还是不小心犯了。我觉得这就是为什么我们这个产业除了专业技术之外，存在的原因，大部分人是不能自控的。他很坦诚啊，他自己还结合在里面。对啦，自控本来就是很困难，而且这个自控困难。没错，然后同时我觉得这个还是要鼓励这位学员，因为他也很老实的承认。对，有些学员会在那跟你们说没有，其实我都有在留意我的泡泡是要什么的。干你就是其实先从承认开始，我觉得一切都很有救了。没错，对啊。到现在跟我们一开始对这个学生分析，他现在的 level， 你给他那些东西去，他玩不赢他正常一点，他还没有敏锐度。对，那我觉得就是。当然，他现在就是一心就想要舔这个女的，他应该多舔一点。对啊，要舔就多舔一点。他的敏锐度先培养起来，然后第二步再来，他学到了这些 PUA 知识，学到这些搭讪的知识之后，他才能让自己维持在抽离的角度看到这些框架，这个就会是第二步嘛。他现在第一步还过不了啊。所以我觉得我也是给他最好的答案。目前就是他当前能做的事情，就正常出牌就好了。对，就你只要好好的把那个警钟打开。需求太高的时候停下来，对，然后不要太兴奋，不要想要 PUA 对方，对，不要想要搞你不要搞你玩不赢他，不用出招，因为女生她是没有思考在做这件事情，你现在做什么事情你都要刻意思考，而且你弄不出来，你可能会搞得更糟，对，你最后痛苦的是你自己。这样子的对话，他还觉得女生对他没有好感，这个这些男人也是很奇怪哦，很奇怪，明明应该这样讲，该有自信的时候没自信，对嘛，明明结果就在你眼前，你拿得到了，你却要说哦，我这样可以拿到吗？我觉得大家不只是害怕失败而已，就即便你知道拿得到，你还是不敢去拿，对吧？我觉得大家这就是选择权的重要性啊。我觉得大家如果说，因为这个女生也是她当前最好的选择，每一个人面临到生命中的 top one 的时候，现阶段 top one 的时候，你一定要有警讯，我不能让她成为我心中人生中 top one。我现在的目标就是要找一个比他更好，或者是平起平坐的人当我的盘子，不然你注定，我跟你保证，注定没有世界上没有一个 game 会 game 的人，或者是一个男人是以单一目标，然后他就能
建立很好的关系跟 game 到他，一定是他有 second choice， 他一定是2个选择，然后再去 game 再去选。你只有一个选择的时候，你在这一场游戏开始的时候你就已经输了，你这个就不用玩了。所以当大家晕船的时候，你觉得你遇到人生中最完美的女人的时候，你一定要想尽办法再去找另外一个出来，不然你所有操作都会非常失败。平衡报道一下。对啊，像这种通篇的问题啊，这种就是大众会遇到问题，这个蛮大众的，很多人一定会遇到这种问题的。那你就按照我们前面去分析的这些去做微调，去做抽离。如果你没有办法做那么多事情，我讲的技巧你没有办法做，记住丢一个警钟给自己，在做错误的事情的时候停下来。其实有时候你就这样就好了。对，如果你想当一个班人，你想跟他交往，我觉得光停下来你就很有吸引力了。你真的不用做别的事情了，好不好？那也很感谢我们今天彭博老师。那如果你在聊天上面有问题的话，你都可以把你的案例丢到我们 Instagram 还是我们的官方的 Line，那我们都会帮你做解析。你喜欢我们内容，记得帮我按赞、订阅、分享。我是 Jamie， 我是彭博，记得来上课，拜拜，拜。